干嘛呢？啊，长官，我不知道剪哪根线呀？这么复杂吗？就这2根线，随便剪一根不就完了吗？啊，随便？这怎么能够随便呢？这么严肃的事情，什么不能随便？我必须要知道要剪哪根线才行啊！嘿，这不就一破台灯吗？插销插上，打开开关，它不就亮了吗？这一破台灯你折腾半天，哎，我的 idiot！ 哦。大家好，欢迎回来战术有思路。多功能刀其实已经有着悠久的历史了，我们在1战的时候就已经有了工具刀，到了2战，我们的瑞士军刀大家都已经很熟悉了。那随着瑞士军刀慢慢的发展，现在这种多功能工具刀呢，无论你是户外达人还是军事达人还是军警，这个多功能工具钳已经成为了你必备的装备之一哈。今天我拿到了一个崭新的多功能工具钳，来自凯瑞兹的 MT07。我们现在打开看一下，来自凯瑞兹的这款工具钳。好，一个说明书，一个携带工具包。这个工具包呢做的还是很精致的哈，用料很扎实，后面是一个皮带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刀的本身哈，现在它这款刀只有银色哈，未来可能会有更多的颜色，但是现在只是这款银色，这个银色很漂亮哈。然后那个图花呢，还是个地理的等高线的这个设计图哈，很漂亮。然后后面还有一个小背夹，我们可以放到我们的腰带上啊、口袋里边啊。这儿还有一个小的打击头，可以看到这儿有个小的打击头哈。从这个外观第一眼就能看出啊，它其实有点仿这个 Leatherman 的海啸哈，2个大螺丝啊这样的。我们现在先看一下它的功能哈。它这个钳子是带弹簧的钳子哈，打开的时候这个手感非常好啊，每个这个线位呢都做得非常的到位，都可以看到它做得非常的精致。它的这个主钳头呢是一个 CNC 30CR13不锈钢的这么一个钳头哈，达到了 HRC 52的硬度啊，非常到位。而且它的这个头的前面的这个线位做得也非常好，我们随便找张纸都会夹得非常紧啊。所以说这个是做工非常的精细哈，然后中间这个钳子这个切线器呢，这个钢刀也是可以替换的。如果用的时间长了，它如果有点磨损了，你就可以把它换一个转新的上去哈。一会儿我们试一下，就加几个大的金属条，我们试一试。它的主刀呢也很值得去讲啊，它的主刀是由50CR15MOV 的合金钢做的哈，硬度达到了 HRC 56的硬度，非常棒的一个主刀啊。而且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主刀还做了双面的抛光啊，做得非常的精细。非常漂亮，很美观。这一边是一个金属撮，金属撮的背面是带一个尺子哈，一边是厘米，一边是inch，它这个是2个计算单位的尺子，另一面是钢撮，然后也是带锁的啊，非常棒。然后这一面是一个锯，是一个户外锯，也是带锁的，非常好。然后在这边是一个，这是个剪刀哈，这个剪刀也是带锁的啊，剪刀的手感还不错，剪刀的手感挺好的，挺有劲儿的。一会儿我们试试剪不同的东西，看这个手感怎么样。我觉得特别好的就是它这几个刀都是带锁的啊，非常好。外面就这4个啊，我们打开里边刚才说了，这个钳子啊，这个主钳的手感不错，这个合金金属呢是做了一些磨砂的效果，仔细看很漂亮。然后这个边上也是做了一个尺子啊，尺子一边是厘米，一边是inch。这你可以做应急的时候，你可以作为一个测量用。好，它的里边这几个工具我们看一下啊。这一面呢，小工具是一个十字花的螺丝刀和一个开瓶器哈。然后这是一个多功能的一个头，一个是拨线器哈。好，把这个4个边划开以后，勒一个小口，我们拿这个拨线器把它一拨。拨掉了哈。另一面是3个工具，分别是罐头的开瓶器，多功能的开瓶器，一个切线器，还有一个这是带穿线功能的这么一个冰锥哈。你在这种应急情况下，你想穿个线了，缝个什么东西了，假如说你大号的东西去缝纫的时候，你就可以把线穿进去，这样一扎进去，再一勒拉回来，再扎拉回来哈。以前这种修皮鞋一样那种用这种工具。这个冰戳呢，你就可以像刚才说的，可以扎一些厚东西的扎洞啊，皮革扎洞啦，凿冰啦，凿木头了等等啊。它这几个工具刀呢都是多功能的工具刀哈。它最惊喜的是它每一个工具都是带锁的，所以在安全性上绝对是第一位。主刀还是开合还是非常轻松的，用一只手这样一拨，它就轻松，而且这个锁也是非常简单，不需要像有些刀一样到那以后再拨一下，它咔咔吧一声，轻轻的一拨，
它就锁上了，这一点非常的好。好，主刀没有问题啊，主刀的硬度和这个锁我非常的喜欢。然后让我最觉得惊喜的是，它这儿还做了一个小的钨钢的这么一个打击头哈，在应急情况下砸车窗啦、砸窗户啦、砸烂玻璃啦等等哈，非常隐蔽的一个地方，但是它做的非常的精细哈。它这个工具钳的开合处呢，这还做了一个隐藏的一个限位口哈，它就为了在这个工具在合上的时候，两个咬合性比较紧，所以它做了一个限位的这么一个小口，这也是一些小细节哈。我们把所有的工具打开哈，这边是3个工具，这边是2个工具，打开的时候就是这样的效果。里边呢这一面呢就是一把主刀、一把剪刀、一个锯、一个金属锉、一个锯，这就是这4个东西，都是带锁的哈。一把铸钳。还有就是它这个打击头，我觉得特别好，这个打击头非常实用，遇到危险的时候也可以拿它来作为一个格挡工具啊。其实没有这打击头，你手里有个东西也照样可以作为一个防卫武器哈。咱们先说它这个做工，的确是做工很到位啊。你看它这个锁的限位还挺紧的，你不使劲甩它打不开、拨不开，稍微用点力，哎，开了。打开以后这个手感也是非常好，钳子的手感非常的好，它每个都带锁，这一点特别好。因为有些工具你如果不带锁，特别是刀这些工具啊，刀和锯，如果你这个刀不带锁，当你在切东西的时候，它如果一旦跑了，你就会切到自己的手，不安全。所以说户外刀一般像这种多功能刀，它最好是带个锁是最好的啊。好，它就比较安全。还有锯也是一样，跟刀一样，如果锯不带锁的话，你在户外或者是你在这种特殊情况下，你需要它去做东西的时候，它一直晃，一直在解锁，你这样用起来就特别不方便。所以说都带锁是最好的。好，我们来测试一下，还是一样啊，我们都是拿 A4 纸来测试。先试一下它这个主钳哈，我加最小的一个角，你看非常的细腻，能加到非常细的一个角。而且力度还是挺大的哈，它是里边带弹簧的，就有点像咱们用的工具钳。这样的话，就你在使用的时候特别方便，这样你就手不用手这样捏着把它打开，它自动就弹开了。所以作为这个户外工具就更实用一些啊，比那种简易的那种更好用。你起码用的时候手不用那么费力再给它顶开啊，这是一点。所以这个是带弹簧的钳子的好处。我们先试一下主刀的锋利程度哈。主刀还挺利的，拉得很直哈。主刀的这个切割效果是真不错。试一下剪刀，应该剪刀绝对没问题，剪刀没问题，剪刀很利索。好，我一会儿剪一个比较厚的试一下，把这个纸多叠几层。好，叠了大概有4次哈，试一下啊，还可以，叠了4次，它剪出来还是比较干脆。可以看一下里边这几个钩的锋利程度怎么样啊？切线器，我们先试一下这个切线钩里面它也是开了刃的，它在切线的时候就比较好切啊。前面这个应该也挺利的，只是不太好。好，也还行哈。螺丝刀我们就不用试啊，先试一下这个切线钩哈。好，刚才我们试了这些刀的各种切割纸哈，我们现在试一下来切割不同厚度的这种金属。我这儿有一些非常粗的这个区别针哈，太简单了哈，跟剪刀剪纸一样简单哈。所以这个钳子是肯定没有问题的。我们试一下这个剪子啊，剪子来试试这个剪的金属棒怎么样哈？也可以，稍微费点劲儿，是因为这个太薄了，手使劲有点使不上劲儿哈。剪它也没问题，这个剪刀也是非常好，而且这个剪刀是很多这种工具钳里边很少做到这么大尺寸的一个剪刀哈，所以这个剪刀的尺寸我也很喜欢，非常的到位，很大个的一个剪刀哈。刚才讲完了凯瑞兹的户外用途哈，我们来讲一下它的战术用途啊。为什么工具钳是军警人员必备的装备之一呢？就是因为军警人员，特别是军人，在这种战争的环境下，所有的物品都非常的急缺，而且一把工具钳呢，它的尺寸又小，它又集成了我们常用的这几个工具哈，所以你在这种应急情况下，在这种野外生存啊、求生的状态下，我们就需要一把这种多功能的工具钳。第一呢，是维修我们的武器啦，武器坏了，我们马上就能掏出我们的螺丝刀，掏出我们的钳子啊去维修。那我们的车辆坏了，都需要去维修。因为作为军人来说，身上的每一克都是宝贵的哈，所以为了尽量的减少军人身上的负重，那么一把多功能的工具钳是非常必备的哈。那这么一个工具钳呢，它就把我们日常所需的这些维修的工具都集成在了一起。特别是在应急情况下，我们野外生存情况下，我需要来锯啦，我们需要剪刀啦，我需要这个开瓶器啦，我需要切线钩啦，它都能在野外生存和应急情况下帮助我们求生，来帮助我们去维修工具哈。所以说，工具钳是军警人员必备的工具之一哈。
我们拿到了凯瑞兹这个浩瀚 MT-07，经过了一个开箱测试哈，我发现凯瑞兹作为一个咱们国产专业手电筒和户外手电这么一厂家，第一次跨界做工具钳，能做得这么精细、这么精密，而且考虑到户外啊，还有战术啊，考虑到它的用途都这么的详细、这么到位哈，这也是非常惊喜的一点哈。那整体来说，凯瑞兹的浩瀚 MT-07工具钳呢，是非常适合户外、军事、战术、EDC 携带多功能工具钳哈。那凯瑞兹的浩瀚 MT-07 20合一多功能工具钳给我带来了很多的惊喜，希望它也能给你们带来更多的惊喜哈。如果你喜欢，你就关注它吧。我们下期见。To be a cut above the rest. Nobody understands what it takes.